现在我们三个人要去大兴庄去有演出，非常重要的、特别重要的演出。我们三个人演奏的音乐是我们新疆维吾尔族沙尔木卡姆的一个宣段。沙尔木卡姆是我们新疆的维吾尔族的特别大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特别好听的一种音乐。师傅你好，师傅您好，我们要去大兴庄，有非常重要、特别重要的一个演出，能不能拉我们一趟？ 好吧，让车吧。谢谢师傅，太好了，谢谢。有唱怀念父亲，也有怀念母亲，也有爱情，也有祈祷，各种各样的，反正是内容非常丰富、非常好听的音乐，所以我们非常喜欢，非常爱这个音乐。 是中央民族歌舞团的国家一级演员，国家一级首个演奏家。阿迪力是中央民族歌舞团的，也是埃及青年埃及演奏家。我是中央民族大学的音乐老师，我是柔阿部演奏家。我们三个人是在北京最棒的搞民族乐器的，没错，绝对没错。 昨天他喝酒喝多了。昨天，昨天怎么说？昨天晚上，昨天怎么说？英语 ，Yesterday you drink whiskey many。哦，昨天你去喝酒了。 三位老师，马上到我家了，去我家演奏一下好吗？好，可以，没问题。好，那咱们就走吧。因为我的家人没有看到过或听到过新疆艺术家的表演，所以很希望三位老师去我家表演一下。 Oh, Gianna, Johnny, man, Baghdad.
就是刚才我们说的那个汉族的那个民族乐器，也说了我们维吾尔族的这个三大件，就是热瓦布、阿杰克、手鼓，还有这个哈萨克族的冬不拉，是不是？蒙古族的马头琴，藏族的那个扎木念，还有这个壮族的马古胡。 等等这些，也就是各个民族有特色的这个民族乐器。那就是讲的这个节日的时候啊，各个民族就拿自己的这个民族乐器，唱自己的这个民族情调，跳这个自己的民族舞蹈，来欢庆自己的节日。 养过一只藏獒，两条黑背，养了三四年吧。那个藏獒那狗跟我是非常友好，可是到最后得的是不治之症，浑身长烂，就后来就慢慢就死了。我非常的伤心。 小时候，我想起我的被狗咬的时候，我那个时候是七岁，我姐姐是九岁那年，在我们的老家，我们不知道那边有个特别大的一个狗，一个院子里边特别大的一个狗，不过没有那么大，反正是大狗。然后那个下了大雪的时候呢，那个狗哇就跑出来了，我姐姐我们两个人跑。 我姐姐跑远了，那个狗正好把我给抓住了，抓住就是坐在腿上，然后我的血也给脱了，脱了以后它一直咬，把我的脚跟那咬了七个地方，就全是红红的那个红红的了，那个白血，跟那差不多有一个月以后才好的。哎呦，看见那个狗了以后，真的想起这个故事。 2008年12月份，奥地利，我们两个人去了奥地利的维也纳。我们两个人住在一个房间里。我以前不知道他打呼噜，知道吗？头一天睡觉的时候，他一睡觉一直到天亮，打呼噜打得特别厉害，我根本就睡不着。那天晚上一夜没睡着。第二天呢，我想了个办法。第二天他又睡着了，又打呼噜，又睡不着，我怎么办呀？然后。 我那两个耳朵上满塞了满满的纸，纸以后他的呼噜很小的声音都听见了，我就睡着了。要不然他根本就睡不着，特别有。他打呼噜打得很厉害的阿弟弟。我们来这里目的是主要是看看这个大自然、大农村、大天地，我们。 我们每天都在城里天天演出，舞台上，天天演。我们就很少来这样这么好的自然的风景，这么空气那么好，所以我们点上大火，我们想找找感觉，是能做出更好的音乐。我们喜欢在这里，我们也喜欢在大草原上啊、山里呀、啊，它上面的大农村、大天地，我也喜欢，非常喜欢。
十二木卡姆是我们维吾尔族这个历来是劳动人民自己创作的，很有代表性的，在我们中华民族的艺术宝库里边，这个无价之宝，它已经加入了这个联合国艺术宝库里边。 所以我们这个新疆维吾尔族人民是非常的骄傲，我们现在准备演奏24个小时的这个十二木卡姆。 بتركي سيرز سمكي زم سهر لردان